极限16度8小时热门空调的测试结果终于给大家搞出来了。这个相当于是对他们制冷能力的一次考验，所以目标温度是16度。我觉得看点还是蛮多的啊。首先呢，华凌 H1是干翻了它的母品牌美的风尊的。大家可以看到啊，华凌的这个温度一直下降的是比美的风尊是要更快的，但是呢，它的功率曲线还有它的耗电量反而是更好的，这个是不符合常理的。说明了双排蒸发器肯定还是要优于单排蒸发器的换热效率的。即使你的这个价格卖得更贵，你的花里胡哨功能更多也是没有用的。格力这次表现也不怎么样，因为它跟美的风尊比的话，它们两个一个是大单排，一个是小的1.6排，半斤对8两。所以格力的这个温度一直下降的也比较慢，但是呢，它的耗电量相比于美的风尊呢是要低一点的，所以差不多。小米聚冷电，我觉得它这次真的是不省电的，它和海尔净月的这个温度的下降曲线几乎是重合的，但是它的耗电量相比于海尔净月要高出不少，海尔净月表现反而要好一点。在中午和下午天比较热的时候其实各家的空调都没办法到达它的目标温度16度，只有到了晚上的时候天气凉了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华凌是到了16度的，美的是17度，剩下的3款空调基本上都在19度左右都没有怎么降下来。然后呢，有一个神奇的现象就是在中午的时候室外温度上升了，这个时候所有的空调的这个并没有下降所有空调的室内的温度反而都在上升。特别像格力你看它已经上升到了25度以上。那如果说室外温度持续在40度甚至40度以上，那是不是这些空调呢？即使我调到16度的一个目标温度，它是不是还是会到一个27度、28度，我们体感不是很舒适的一个温度的区域？这个我们还是要再给大家去测的因为这几天成都的天气确实不是特别的热我们要等一个天气特别热的时候去给大家测。另外大家关心的各个空调的一个调教水平，就是我们正常去使用它的目标温度是26度、25度、24度的一个情况大家的表现水平基本上也都给大家测试出来了。有2家的空调确实存在一个频繁启停的一个情况，最终导致我们的这个体感不是特别好，还有就是耗电量也比较高这个视频呢，我们回头给大家去录，大家如果着急知道结果的话，也可以进我们的抖音粉丝群我们会及时的去给大家去分享的。